民众党主席柯文哲日前一席国会气声我惹怒民进党团，他们反呛三个党团都拿一样的补助款，怎么只有民众党有经费问题？民进党、国民党的立委人数都远比民众党的八席多，我们也是在这一笔66万的公定的国家补助的经费之下来运作。民众党并没有因为它规模比较小，国家给它的补助款比较少，其他政党都可以撼手国会的自主性，而柯文哲他甚至要说出是国会寄生他这种损及国会尊严的言论呢？是我们邀请他来讨论重要的事情，讨论我们在立法院里面推动的一些法案监督的方向，最没有资格在批评这件事情的民主进步党说我们寄生国会，然后说要把柯文哲赶出立法院。他充分展现出来的就是那个是我是老大，权贵政治。绿营之一，不管是国民党主席朱立伦、民进党主席赖清德，都没有像柯文哲这么频繁来立法院。黄国昌则说，柯文哲是受邀参加晨会，反呛民进党新潮流，特别是新潮流，多少国营事业，多少政府设的财团法人，是你们拿来筹佣的。那不仅是寄生啊，那个叫做从纳税人身上吸血，羞辱式的言语来对付柯文哲。我必须要不客气的讲，他展现出来的就是他们真的连对人的基本尊重这件事情都做不到。民众党的中央党部距离立法院只有650公尺，走路10分钟。柯主席为什么选择在立法院开民众党的晨会，而不是在党中央？我想大家很清楚，立法院是政治运作的中心，这里有媒体，这里有声量。绿白两党从政治主张到对方行事风格，彼此互看不顺眼。等到接下来委员会召开，势必有更多议题将上演激烈攻防。民意新闻综合报道。